下雨天开车上路就他最显眼，这台红色的法拉利已经够吓趴，车主还撑着法拉利联名闪在雨中开车。这一幕有人看到忍不住从路边冲过来拿相机朝他猛拍，还有机车骑士看到视线完全挪不开。摩托车这离他远一点啊，这撞了直接。真的啊，8500万哎！这台梦幻稀有敞篷跑车全头限量499辆，而2020年6月初次在台湾亮相，据说台湾只有6辆。外观彩单座开篷配置复古设计，没有前挡风玻璃，也没有一般敞篷车配备的车顶敞篷，因此购车还会附赠。事后了解，原来附近有一间法拉利的保养厂，店员说车主保养完想把车开回去，可能刚好遇到下雨撑伞开车。而这一幕还是让很多人羡慕的说，这是有钱人的浪漫。朴实无华。